我去吃看蛋。 这个是客家的肉圆，所以很好吃了。客家的肉圆是什么味道？嗯，对，是白色酱，有白色酱。大家好，我今天要去从一前非常好奇的地方。 从两年前刚到台湾的时候，一直听到了，就是客家文化，还有客家美食。到底客家美食是什么？跟平常吃的不一样吗？嗯，最近正好是浪漫台山艺术节活动期间，一起变找美食，应该也可以看到不同厉害的客家文化吧。 艺术集承载住客家小镇能量与文化多元生命，试图开启客家想象中心的频道与路径街，有艺术设计与饮食文化等跨界迸发，让大众看见客家文化的价值缤纷。所以终于决定了，我今天要去体验客家文化，还要吃好的客家美食。 这里是洞穴区，我没想到离我家这么近的地方还有客家有名的地方，还有我昨天找这边客家美食的时候，真的吓到了。在地图上出来很多很多餐厅，我站到这边附近也有几间。那直接吃饱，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很多台湾人问我，小西 去过客家美食餐厅吧？对啊，嗯，那我现在就开始进去吃。嗯，大家就这边看到了，这个是看到了吗？客家风味陶厂，风味园，风味园这边。那我们扣肉，嗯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这是客家的。对对对对对。大家我点了这个。 大家果然是便当，很早就出来了，感觉很好吃。我到第一个客家餐厅的饭，对吧？客家路哪里不一样？嗯，嗯，嗯，嗯。 到了，更鲜更浓更有味道，对，吃一口就想吃饭的感觉，所以跟饭很配的感觉，客家味道。这是米饭吗？米饭，米饭吗？嗯，这个肉，然后这个高粱菜。 蛋，嗯，便当，嗯，秀菜，秀菜，嗯，一定需要饭，这个肉味道很浓，嗯，原来客家的味道更浓吗？去吃看蛋，这个是客氏饮料，客氏饮料，是绿豆。 因为周家是第一个家，所以不知道其他客家美食。可是周家的话，是真的是韩国人喜欢的味道，因为韩国人比较喜欢很重的苦味。原来我是喜欢客家美食的，对吧？那我要继续看东区区，听说东区区有很多很多好玩的。那这边这边是瑞士的，哦，看得出来吧？是。 台中客家故事馆，这边是1930年多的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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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感觉很舒服。这个是，然后那个现在的这个龟壳就是我们造那个菜哦，防苍蝇的那个，在路边卖的时候就是哦，好，那包含刚刚那个温泉的那个。那是一个日本客家代表的文字啊，这个粉红色灯光，如果从外面照过来的时候，会非常漂亮，尤其晚上的时候都会整体。哦，很好看。对，哦，这很及时。有感觉吗？哦，然后就是五彩缤纷，就是你知道我们那个浪漫海三鲜叫法罗比佛，就是意思就是非常鲜艳的意思，五彩缤纷，色彩缤纷。那在这边是另外一间，这个是红色，这个这个也是红色，你看它黑色的是头发，真的，对对对，然后黑色的是头发，这色泽也是一样，粉红，哦，比较阴柔的美。这样的绿色的地方，大家外面这边外面还有这个这个这个也感觉很特别啊，这个也是以前的那个围墙，这个是有钱人才会用这种材料，哎，如果是一般没有不是有钱人，就直接是那个灰色的那个墙壁泥土的，有的泥土啊，有的因为以前我们早期的时候，事实上像我们那个老家都有那个用那个泥土做的砖块砖头啊，没有烧的哦，所以那个墙壁都很厚。大家，我到了这边，这边是东石客家文化园区，进去吧，进去。这边也听说有很多东西，很多客家东西。这个是一个徐锦婷小姐的作品。徐锦婷，她这个非常特殊。你知道台湾有高阶梨吗？就是用那个日本或者是本来这里平地很热，他没有办法种。那台东市的农民很厉害，就发明出来这种用，总共有7300多根，这样做出来一个梨子的形状。你如果也，那这个真的要来看。真的要来看，哇，也很期待下一个的。给人家等车坐的那个椅子，这个已经很久了，这个好几十年了。因为以前农业社会，那个以前没有冰箱嘛，没有冰箱，那个食品，那以前还没有轿车的时候，新娘就是坐这个轿子。这个真的有新娘坐过。我以前结婚的话，应该做这个。那我们每一年的新丁板结就会做一个120斤的，有没有？那这个就是比较常见吃的东西，那以前的用具。那这个是我们厅堂的那个布具。这个是以前的那个商店用的那个柜台。这里有洞是那个是放钱的。放钱的，对对对，放了钱以后就往里面洗了。哇，这边永安公里立布宫，我们直接下去吧，下去。感觉这边地方就很轻松舒服的感觉。那个旗子，其实是除了那个艺术家以外，也有跟小朋友一起画出来的。那以前做水灾的时候，常常这边都会冲刷，这附近的居民呢，就大家同心协力就做出来这个堤防，每一颗石头外面都有6个石头，这个就是跟蜂巢的那个结构是非常稳固。它底下还有很多那个作品，它这个都是跟有很多小孩子参与，大家一起画旗帜的字。这个是这边的特点，大家看看，这个很像小朋友喜欢的感觉。东石林业文化园区，都跟台湾的原始砍伐木头有关系的。毕竟你大概 only in the mountain, in this mountain, 有没有？就是
实上在一个森林里面，它也有很多的那个不同的生物上来，甚至可以坐着躺在上面啊，体验一下。体验可以坐着。可以、哦，这个叫做比较特殊的，哦，跟一般的我们那个展示品不太一样。很舒服。你可以在这边躺个五分钟、十分钟，哎，去体验一下哦，这个鸟的声音啊，那个蝉的，你有没有听到那个？嗯，哦，听到了。蝉的那个声音。那这个是锅炉边，就是烧烤，就可以发现那时候也有发现，就是生命都有这个设施啊。那，这个是把那个这边是切片仓，就是我们在切木头的时候，外面的皮啦什么，它会有一些碎片嘛。只是收成30年，它的作品的名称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古力道，它把它做成就是一个杉木，大概就30年，大概就可以长到差不多这么大。嗯，啊，他就把那个外面切了以后，要造成一个树木的那个样子。哇，你要1000年、2000年，你开采了以后，那你就算你的那个后代，都要可能要20代、30代以后才有。很可爱。他那个三个他是特地另外做的，他说因为这个很大，对不对？那事实上一般的猫头鹰，你如果在树上啊，那在如果有猫头鹰的地方啊，那他在做雕塑这个的时候。事实上它原来的构想不一样，可是因为这个都是以前的那个留下来的木头嘛，那是很久的。这种很厉害的木头的地方，这种所以很酷，很神奇。所以大家我们台中这么有舒服的地方，大家，我刚刚看到了这个老黑人露营店，因为我平常很喜欢露营，所以很好奇了，客家的露营是什么味道？对，这个一个露营一个人的这个也一盘，还有这个有吗？那，不要。对，就这样。哈哈，我点了这个跟这个。这白色掌，有白色掌。辣，抓娃。的跟白色的酱一起吃的话，有点像韩式的辣椒年糕的感觉。辣椒年糕的酱跟肉圆一起吃的味道，所以这是我的菜。我吃的客家产品的味道都比较重，真的。因为好奇这个汤，所以点了这样关东煮的感觉，对。哇，大家知道吗？在韩国卖辣炒年糕的时候，有的店会卖玉板跟玉板汤，跟那个很像，真的很像。突然在各家地方找到了我的家乡的味道。其实我第一次订同事这个地方的时候没什么期待了，可是应该要再来，这边全部都是客家美食，这么多一天，不过刚好隔壁也有，应该再研究一下。我不是为了吃去的，是感到然后为了研究去的，那边见吧，那边见。这边是卓兰客运站。对，我刚刚这边看到了他是谁？这边也有，我也懂。这边，很像我的奶奶家的感觉。哇，
样。那我们这幅画是比较特别的，就是我们之前有展那个，就是现在詹冰文学故事馆的詹冰。二十六万分之一。这是那个若梅，嗯，做这个艺术家，他在有一档的科学节目中里面看到，就是一个科学家他们怎么去计算，测量出说大约在26万片左右。大家看一下，是这种的，是26万之一。这个地方没来过，也没听过，可是也有这样的很意义的东西。哦，这些其实都是他用画。哦，就是这么的。对对对。然后看这样的风景，这样的风景和草，这种的风景。那竹篮的客家文化也看完了，哦，也是很好，也是很特别。那来于竹篮应该也是这边的客家美食，听说这边鸭肉很有名，我也很喜欢鸭肉。可是客家鸭肉餐厅有历史什么，我们直接去看吧。嗯，我刚刚到鸭肉店的时候，这是竹篮人的礼物，鸭肉店，那跟他一起吃。嘟嘟，很重，我觉得这个比较，对于韩国人来说比较陌生的感觉，有点这个部分皮很厚吧。太美吗？这样的人一起来有点尴尬，因为要这样认真切菜出来一部分，有肉，然后上面有厚的皮，这样一起吃很好吃，不会很腻。本来皮的话会很腻，有的人不喜欢这样，可是这个不是那么负担的味道。所以今天经营了两个地方，我以为只是小小的一个城市，可是没想到有这样客家特色的地区，好像台湾一个一个城市都有特色的。还有今天吃到的客家东西，其实没期待什么，因为一听到客家就觉得啊，那是古早的，那有古早的味道，那很淡的味道这样。可是真的味道很重，比较重，难怪我的客家朋友做饭的都很好吃。原来这样，那我要回家了。谢谢冬雪跟竹篮让我吃到很好吃的，这么好吃的客家的东西。大家如果想来客家美食店，记得顺便去浪漫台山县艺术集走走。这个活动时间是到8月27号，而且这次活动竟然还有接驳车。跟我一样没有车的大家也可以轻松来一玩，轻松来一玩，对对。好，那大家我的影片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不要忘记订阅按赞，安哟安哟，拜拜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